节快到了哈，最近有好多人私讯超宇问说，你觉得我应该给我妈妈买什么样的手机啊？超宇今天列出最中肯的3点来建议你该如何给妈妈做选购。第一点，你要先知道妈妈现在用的是什么样的品牌，选一样的品牌，大方向是不会错，因为学习成本越低，烦恼就越少。再来第二点，你得先知道妈妈她平常对手机有什么样的抱怨，有的可能抱怨手机屏幕太小啦，电池续航力太短啦，所以按照他们的需求去选购他们想要的东西，那准没错。再来第3点，如果妈妈曾经有说过她想要什么样的品牌、什么样的型号，请记得一定要买那一款型号。如果你今天求好心切推荐了一款你认为很不错的型号给她，没事那也就罢了。如果有事，天天烦着你啊，这样对大家造成的困扰都不好，不是吗？说到底应该要买什么样的型号呢？我认为大萤幕、大电量还有拍照好是绝对最重要的3点。以大家最常拿来孝敬的预算1万多块来讲的话，二手 iPhone 来说，大概就是 iPhone 13以及 iPhone 12 Pro。如果嫌6.1寸萤幕不够大，那就可以考虑 iPhone 12 Pro Max， 甚至再往上一点 iPhone 13 Pro Max 哦。那如果是全新的安卓部分，超宇推荐3个型号做参考。第一个是三星的 A56， 再来是 vivo 的 V50， 第3个则是 OPPO 的 Reno 13，给各位做参考喽。那如果全新的 iPhone， 你有什么推荐的吗？如果预算到位，当然是16 Pro Max 上好上满啊，再用5年都不是问题。但如果想要省一点钱的话，其实16 Plus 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哦。它有着跟 iPhone 16 Pro Max 差不多大的6.7寸萤幕，而且有4800万画素的主镜头，电池又非常大，拿来给妈妈用非常适合啊。说真的，我真的很好奇大家妈妈都是拿什么样的手机？底下留言告诉我你妈妈拿的手机型号，跟大家分享分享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